选择了跟住去铲打，翻后的话没有位置的情况下拿八九同花，哦，拿八九同花打一个翻后，简直是天才一样的决定。欢迎来到大鹏的州，今天我们带来哈斯勒娱乐场周末高额桌，场上的盲路级别是小盲50刀，双大盲100刀。本期视频也是整个系列的最后一期，我会在视频的结尾晒出整个系列最终的成绩单。场上的华人女牌手玲姐已经是提前离桌了，她水下了接近50000刀，不再继续游戏了，今天止损了。 MacX 小盲位拿到了 A5 同花，这手牌江湖人称小 AK， 300到2200刀，到大盲位的77选择了靠。庄位选手的 K2 黑桃也是选择了跟注，这手牌进来就是要看黑桃的，但是拿到花啊，只有一个小概率会是最大的同花，牌面需要发出黑桃 A 才可以啊。翻牌15-5，那 MacX 拿到一个明三条顶梯在最前位，主动下注100刀，致敬旁边大盲位选手。这位选手就是搞心态啊，曾经连续三条街只打100刀。现在问题留给你，我只打100刀，你怎么处理？这个七七加注出来，就当 MacX 没有下注。我们来看 MacX。Well, this is good news, Michael.他很清楚啊，这手牌回水的机会来了，因为对手的加注尺度非常非常大。哎，他还跟荷官说跑一次，是吗？刚才没听得太清楚，应该是说了一个 once 啊。MacX 选择了靠，彩池来到了18900刀。这个说了 once， 觉得不太想让对手跟注啊。然后 MacX 觉得他的牌力不一定有他打出来的注码那么强，所以说选择了跟注，没有去加注。好，两位选手很快的选择了过牌。这个有点意思啊，哇，这搞得我也是有点紧张。合牌一张红心二，我们来看 MacX。转牌合牌都没有改变双方的胜负关系，只有小概率的对手拿到了圈圈啊，会拿到一个葫芦，这概率还是很低的，圈圈和二二。对手在翻后能够主动下注，手牌有中等的手对，还有一个带十的组合。转牌出圈的话，很快的选择了过牌，那这个牌力就很一般了。合牌 MacX 再打一条街，成功收池。老 Mac 回一些水，还不错。哦 ，Action 单拿到了 Kings， 这位选手是场上最松胸的选手，没有之一，而且是长期霸占盈利榜第一的选手。那在上一集里面被 Mariano 是翻了个倍，然后翻完倍以后啊，他还是盈利最多的选手，这个就很厉害了。这手牌 Kings 遭遇一个三 bet， 做梦都能笑醒了。四 bet 来了，我们来看尺度，四 bet 到4800刀，回到 MacX。选择了跟注去铲打，翻后的话没有位置的情况下拿八九同花，哦，拿八九同花打一个翻后，简直是天才一样的决定，简直是天才一样的决定，拿到了一个天顺 ，Action 单拿到了超对，这手牌打完我都不确定他会不会在水上了。C 白一枪，下注4500刀到 MacX。这手牌有一点点快打的诉求，自己虽然拿到了一个天顺，而且是上顺，但是牌面是有两张红心啊。再发出红心和这个公对都不是八九想看到的，
这个八九是目前场上的绝对坚果，但是牌力封顶了，不会再有成长性了。所以说牌力封顶的牌啊，是可以考虑去加注的。Mike X 只是选择了靠，转牌一张黑桃九。哎呦，还是弱化了 Mike X 的顺子啊。这里八十成更大的顺子，所以说 Mike X 需要避开的牌是挺多的。这里在翻后没有去加注，风险很大。合牌一张方片勾。在翻牌圈打完以后 ，Mike X 需要避开这个像九啊往上能延展的顺子，还有红心，还有五六七这样的这个攻队。其实我觉得快打一条街会更好一些啊。Mike X 主动下注4500刀，等 action 单。加注了吗？加注到11000刀，那 Mike X 跟注是非常轻松的啊，再加注的话没必要了，有点找18这个组合了。 Mike X 选择了靠，成功收持 action 单还在水上。他其实带入应该是50000刀，后来补了20000刀啊，现在是水上个这个50000多刀，还不错，但是已经过了自己的 A game 时刻了，就是状态不在了。老麦克拿到了 Queens 在庄位。Was that a real concert where they played together? I have no clue. It was just a cool shirt. Really? It wasn't like a little pamphlet you could read. 加注到1400刀。$200. 把 Redo 拿到了 Kings， 哇，这个牌。Mike X 刚刚爬到水上啊，这个马上又要被摁下去了，刚刚爬起来，相当于是把别人给宰了，自己肥了以后啊，要被别人哭了了。面对大尺度的三 bite， Mike X 没有弃牌的选项，看是跟注还是四 bite 了。那跟注去打翻后的话，如果发出一条 K 啊，圈圈算是逃过一劫。如果说圈圈是超对，那就至少还得支付1到2条街。哎呀呀 ！He just showed him 10-5 off. Mike X 选择了靠，彩池来到了13250刀。我们来看翻牌，764彩虹面，完全不相关。虽然说出了天顺啊，但是是一个58天顺啊，概率太低了，还有35天顺。这个牌面倒是出了两对的组合，要小心这个67的组合。 Mariano C 败一枪，下注8800刀，到 Mike X 的 Queens。选择了靠，彩池来到了30850刀，两位选手的胜率是88-12。我们来看转牌，转牌一张黑桃勾，哎呦，这张黑桃勾让 Mariano 会心生敬畏啊！对手防守自己加注的范围就是圈圈勾勾，所以说出圈出勾最害怕，下来是出十，出九什么的就不用那么担心了。我们来看 Mike X 的 Queens， 对手控池有没有可能是 AK miss？ 翻后锤一条街，转牌的话停枪了，有机会啊。Mike X 主动下注，保护自己的成手牌。Easiest call in the world for Mariano, beating some value hands。打掉 AK， 留下 A 勾。但对手是 KK 啊，肯定要留下了。Mariano 最常规的处理方式就是跟注，然后看合牌。
河牌在不利位置选择控池，然后根据对手的下注情况啊，再决定要不要去跟注休账就可以了。哦 Mariano 推了，读牌读得这么死吗？就认为对手没有勾勾吗？直接推了，没有对手没有勾勾，直接推。对手没有勾勾的话，这个手牌是什么？那只有圈圈能支付你，或者是 A 勾。A 勾的话，这里支付能力都是有限的。55,100刀，看一个113,950刀的彩池，这里没有必须要跟注和必须要弃牌的选项了，就看现场的一个发挥了。影响你发挥的一个很大原因是暂时是水上还是水下，如果水下拼波动自己的圈圈去跟注，遇到 AAKK 啊，只能抱怨自己的运气不够好。那如果是水上的话，fold 掉依然是水上，这个牌局也快结束了，水上回家美滋滋。所以说打现金局啊，虽然说和锦标赛完全不同，它的每一手牌之间是不联系的，但是实际上心态上啊和锦标赛是有相同之处。如果老麦克的代入是40,000刀，对吧，然后现在 fold 了，水上15,000，咱们这手牌打完整个系列结束，我拿15,000刀回家，吃好的喝好的完全没有问题。如果是水下30,000刀，这手牌一旦跟注，然后水上个这个5,000-6,000刀，那跟注的概率就高了。好 ，MacX 想一下，选择了弃牌 ，Mariano 成功收池，整个系列也是结束了，打的还是比较精彩的。咱们一会儿来看一下整个系列最终的成绩单。Mariano 应该是后来居上啊，这个盈利应该是比较靠前了。好，这个是马量情况，最多的是184,700刀 ，action 单是接近16,000刀，最少的也有37,650刀。VPIP 最高的是52% ，action 单是48%，最紧的只有27%。加注情况 ，action 单是高达39% ，Mariano 是37%。盈利情况排名第一的是84,700刀 ，action 单是接近50,000刀 ，Mariano 刚刚水上，只水上了7,050刀，输最多的是53,075刀。华人牌手林姐也是水下了接近50,000刀。那这个系列就结束了，咱们下个系列再见。